嘿，欢迎收听今天的中指痛一下，今天是特别篇，因为你听到的时候我人不在所以我们今天其实是该怎么讲拉干时间，也就是我们在我们中指痛一下，我要用这样来水哦，我们 share 一个机会，让还没有加入我们频道会员的听众们可以有这样子一个机会可以加入哦。然后你加入每个月100块的话，你就可以听到我们工作室独有的只为会员录的专属内容，专属天使。那我好奇问一下，这一集的尺度是可以跟会员一样的？一样吧，得一样呗。没有啊，这集还是有点不一样啊，因为这集是免费听嘛，所以我们这集没有香香。哦，这集没有香香，你要付费解锁香香。对，反正因为我们今天就是刚好四个来录啊，因为香香也有赶件的那个压力啦，压力在，然后再加上因为我接下来我可能要公出，所以我没有办法，就是你听到这周我可能就没有办法再继续录音，所以就可能得来一集给大家闻香一下，是呗，钟子通。当然了，当然了。我只是刚，我刚刚在想一下，我们例如说会员可能其他有一些，例如说考试过其他人啊，或是说一些比较，我其实我不太确定今天的程度会到什么样程度，但因为我们今天聊的 topic 比较还好吗？我不确定，我们每次聊一聊之后都变得一个大转弯哦。好，其实我们上次要聊一个新的进度。不是今天的主题。什么东西？就是因为在我们上一集的会员的 podcast 里面，就是钟子通突然在最后面，他突然说一句话说：“哦，母乳 play 我有玩过啊。”你有印象这件事情吗？有吧？有啊，有啊，有吗？那因为我们上次都要结束的时候，我就没有想问母乳 play 是怎样。哦，就不能讲太多细节。为什么？等下。不能讲太多细节，是包含细节是什么？对方的名字跟就是详细，当然这些当然不能讲啊。不是啊，因为其实讲这件事情的话，几乎大家就会知道是谁。哈？嗯，所以为什么？所以你这是有名的母乳、啊、母乳，就有一种像是就有一种你以为有母乳的人很多吗？就是那个范围很好说啊。我现在完全想不到啊，所以我不确定这个东西能不能讲。我现在完全想不到、啊，因为我自己超级不想讲说。没有你当然不要去讲就是对方是谁怎样、哦、不用推这超好猜的哦，因为但就是完全不用去讲任何、你只要去讲说你反正前面那样讲别人才有办法猜、哦、对哦，我这样讲一讲大家就开始去挖那些东西了，因为那都是找得到的。干嘛？怎么了吗？我们真的一头雾水，但我没有想要去知道对方是谁、但我只想知道说母乳配好玩吗？跟你以前看过的母乳片，它的那个，你有觉得其实没有什么太特别，看看就好，不要玩，也不用没有，我觉得还是要有机会，还是可以玩一次，解锁一下，对，解锁那种感觉。但是就是你要说有算有趣的，有趣是怎样？它会撒得你满脸。是没有到那么夸张，射得你满脸，射得你满嘴。他，我很想知道一件事情，就是母乳，他是真的这样子用球球，他就可以球出来，然后直接射到嘴巴里面吗？类似的感觉，一听就知道是没有养过球球也是什么东西？就是他其实不算是从那个。就是他不算是从头，你可能会以为只会从头那个地方出来哦，他其实会从晕那边也会出来。哦，好酷、欸！洒水器那个，就是它那个一颗、一颗一颗那个，好像也是会分泌出来的。所以它不会射，会就是你去压的话，还是喷溅，好酷欸！那样子的胸部摸起来还是软的吗？软的、还是软的？软的，因为有些人就是哦，你是说石头有硬块是不是？那要去做那是乳癌吧？对，那是乳癌、不是，就是。产后有些乳腺不疏通的话，它会变哦，它会变哦、那应该是集中在头那边吧？好像会听说是说什么，就是已经到很胀，就是胀到说你要去把它揉开。所以那时候体验的时候，并没有这种感觉，是软的，软的，软的，软的。那母乳好喝吗？人肉好吃吗？狼吧喝，狼吧咸咸啊，不是啊，母乳
不是很好喝，不是很好喝。是怎样？有一个，它有一个人味，不是人味，什么东西？它有一个腥味，对，腥味比较接近腥味，它就是很像那个。羊奶，羊奶接近羊，你也喝过是不是？加奶羊奶，我有喝过羊奶啊，因为说到腥味，它有点像是，它有点像是你直接去牧场喝的那种羊奶，现在还不是送到保温，不是送到家里楼下信箱的那种，有点像是那个。你们如果有去牧场体验过那种那边现榨的那种的话，那个其实差不多。它、啊、没什么味道啊，不是说有腥味，但不是，我是说味道不重，没有奶味，就是你喝没有什么奶味。那你那个瞬间有觉得回到小时候吗？没有，我觉得我好色，我好下流，我在玩母乳杯，我好下流。我的感想是玩这个不就是要体验这种感觉吗？就是要这种色色的感觉啊。对，确实啊，就是我觉得还是值得一玩，值得一玩。对，如果有。因为这个东西是可遇不可求的，确实啊，有个黄金时期。因为大家因为很早期的 podcast 我应该有讲过，我去日本的母乳店被打枪啊。为什么？因为当下没有，不是啊，是他们因为我那时候不接受巨婴，是不是？不是。那时候超当下没有妈妈，没有媽媽。那一间很屌、欸，没有商品、啊，那一间不是只有母乳。哦，还有孕期的孕妇，我之前真的有听过某个 podcast、就是那個、有在讲说孕妇 play， 就是他是短，但听说孕妇 play 好像很厉害。孕妇 play 是怎样？那个小孩子会抓是不是？不是，就是因为子宫可能那个产道阴道、哦，所以你觉得会觉得像走现在走那个滇缅公路一样，可能。就听说蛮，这我真的还没，这我还真没去。那你想要玩？你想解锁？现在不想，我觉得躲爆豆。然后跟你讲说，这是你的。躲爆豆风险太高了。那如果有一天有个女生跟你讲说她怀孕了、嗯，那你会要求她就是？这我们不是讨论过吗？没有没有没有，不是这边产生过吗？产生一个新的一集，就是她跟你讲说她怀孕了，然后。然后你刚刚有说好这样这样这样，然后他说，可是你不想问问看孕妇？先玩，你不想要先玩一下孕妇？想体验一下吗？现实体验？没有，我怕我被我儿子抓住。说不定你是干到一对母女。哦，好，我跟你讲，我们的 podcast 就这么辣。然后我觉得这边写缩小啊，有没有可能是因为你还没遇到那种情况？你现在讲的就是云淡风轻的，对啊，到时候真的遇到你那个，对，兴致一来，那就那个时候再兴致一来。不过还是要因为那个时候那个店没办法，是因为我打工用电话。哦，你打公共电话？对，我打公用电话，所以就是所以才要跟大家讲，就是你要准备一支有日本门号的手机。嗯，现在的话好像不一定了啦。现在反正最直接跟大家讲，现在最保证可以的就是你用饭店电话打。嗯嗯嗯。对，那就跟大家分享，提供参考。对啊，母乳 play 这个东西，就是我觉得我真的觉得很有趣，但是。可遇不可求啦，机会不高。小 V 想试试看吗？我好奇一件事，那个乳晕真的会变很大吗？那超大哦，真的、哦，就是颜色会变蛮深的、哦。怎么了？没有，我只是好奇而已。你是不是不喜欢乳晕大的？对啊，那你会想试看母乳 play 吗？不会啊，为什么？因为我不喜欢喝牛奶啊。哦，对哦，我不喜欢喝奶啊，一样啊，是人奶啊。想要就我就有点味，有点反胃啊。那个奶的味道我就不爱啊。说不定他没有奶味，只有腥味、啊。小便挑食到心里的话，还是可以挑干掉。等一下弄一弄，弄得我全身，我应该会软掉吧。饮食习惯影响到你的心率。在玩母乳 play 的时候，整间房间都是奶味，然后他就突然我不行了，硬儿硬儿，就是直接软干。啊，好可怜哦！事后回想起来，为什么软干？因为他真的是挑食挑到一个非常可悲的状态。你这个是真正的乳糖不适症呢？对啊，牛奶很恶心。饮食习惯影响性癖啊。这就那你会好奇吗？不会，因为我是女生啊。那、啊、可能你不会想要，不会完全没有，因为对我那个状态的话，已经是跟小朋友连结了。哦，所以你不会想要去当小朋友吸？不，完全没有想、欸，
就是我已经会觉得有母乳的人是他有小朋友，那我会先想到是小朋友。你说你会觉得说我把小朋友的喝完了，抢食，抢食，我会连接不到性这件事情。哦，我不是会连接到小朋友，是连接不到性，已经连接不到性了，在那个状态下我完全连接不到性，可能因为我自己有干儿子干女儿的关系吧。哦，对，所以对你来说这不是什么 play。嗯，对，就算是量身有母乳，不会没有、欸、不会加分。我会想到他小朋友长怎样，会感觉可爱吗？哦，你想的都是一些跟性无关的东西。我会想到跟性无关的东西。哦、对对啊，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有机会的话，大家还是可以那个试试看。对，增进就是夫妻之间闺房娱乐。我是觉得如果是夫妻的话，可能爸爸就要想说不要喝到你小孩没得喝这样子。不会，因为现在听说是就是爸爸会帮忙吸然后去疏通妈妈乳腺，这个是很常听到的，超级常，对，这是超级超级常听到的东西，所以我就会觉得就是这对我而言 no、哦、是一种对，然后有些爸爸就真的不是很喜欢喝喝太多，就是我们在这边讲成 play 的时候，说不定与此同时在听的人就有那种平常要帮忙吸的爸爸，就说：“操，到底哪里好玩啊？北西哦。”好啦，反正上面就是钟子通的那个经验分享。然后我们今天来到我们今天主题，今天主题是小 V， 一直来我们这个老干时间主题都是小 V 定的，因为想看看这个二十几岁的年轻人可以定什么好玩的东西。但他今天定了一个我觉得蛮复古的主题。叫做迷信，还没聊过，我们已经聊十七集了。可以，如果大家想要听我们聊，可以复古一下，对对，可以来复古一下。好，迷信。那它上面有一些引言，就是说台湾人很迷信啊，这应该是大家的共识。那从宗教信仰到星座学，甚至是最近几年突然流行起来的 MBTI 人格测验，好像只要在网络上稍微提起，就可以引发很多人共鸣。那大家有特别迷信什么吗？或是会不会特别相信星座学或 MBTI 人格测验？所以你觉得星座跟 MBTI 算是一种迷信吗？算吧。哦，你的迷信的、我们先来定义迷信好了，来学学就是台通他们一刚开始都会先做一件事情，就是名词定义。什么叫迷信？你们觉得呢？相当有一个人跟你讲说：“哦，我天秤座，所以怎样，就你会觉得会被你归类为迷信的人吗？会吧，就太相信一个东西，缺乏就是把它定义，就是把它这个缺乏科学根据，然后是用自己主观意识去判断说这件事情的是不是正确的那种情况，是不是正确的那种情况？对，就是你会基于自己的判断，而不是科学或是什么那种逻辑上面的思考，而是说我觉得是这样子，嗯，那就是一种迷信。那比如说我在工作室很常讲说，没有啊，你就天秤座啊，这就是迷信，你就觉得天星座，我觉得有点像是，我觉得比较像是统计学吧。所以我就信仰统计学吗？没有，这比较像是哦，因为你是什么座，所以你一定会做什么，这个叫做迷信。哦，那你们三个，你们觉得你们自己是迷信的人吗？某种程度上，在某种，对，我觉得可能会在某种小地方一定是迷信的，可是大部分的情况，我会选择去多吸收一点知识，迷信的知识也没有，因为这种东西，我觉得。从大到小，大的话就是那种宗教信仰的东西嘛，嗯，或是政治上面的东西，嗯，就是我觉得比较明显会影响到其他人的，嗯，通常是这两种，就是你会影响到身边的人，嗯，因为星座什么的话，我觉得你只要不要在那边啊，可是你平常并不会讨论说基督教、佛教这件事情、啊，可是你平常会讨论东西是星座、啊，你聊天的时候不会讲说，哎、欸，你道教、啊。不是啊，可是这样子会影响到身边的人的意思是，例如说那个、啊，例如说不吃牛肉，哦，或是说什么那种，就是会影响，或是说那像小 V 这种不吃韩式料理，不吃韩式料理，就挑单纯挑食，跟一直在那边讲说什么这说什么，因为吃牛会印度，那跟小 V 的女朋友因为鸡鸭太可。
哦，鸡跟鹅，可爱生物，鸭鹅，鸭鹅太可爱，所以不吃。所以鸡是什么很贱的动物？哎，鸡这样听起来真的很贱。鸡是什么很贱？嘴巴不扁就不行了。不是啊，成熟的鸡就长得不可爱啊。对啊，小只的鸡跟鸭，啊，没有人在吃小鸡啊。可是也没有人在吃小鸭啊。对啊，可啊鸭，他就觉得鸭长大也是很可爱啊。对啊，哦，鸭长大。可尔鸭啊，可尔鸭是真的。鹅长大很恐怖，你知道吗？鹅长大很凶。鹅长大里面那个舌头在。但你多传那个鹅咬人，咬人。为什么？是我女朋友。多传一些鹅咬人，每个都在骂我。没有，我在帮你解套、欸。我在帮、欸，是在帮你。鹅肉很好吃哦。对啊，我很喜欢吃鹅肉。你不吃的东西都已经够多了，我们现在在帮你找一些好吃的。被限缩哎。对啊。多传一些鹅很凶啊，然后鹅咬人、鹅攻击人的影片给女朋友看。其实我蛮常的、啊，不然就是常常传一些姜母鸭、啊，然后三杯鹅啊什么三杯給他看，你这样子已经是地狱梗。对于他来讲，那是地狱梗。你要传有点过分，你要鹅很凶，你要传鹅在咬人，或是鹅当那种警卫犬的那种。对对对对啊！你要给他看是他们还生存的状态，你要强调是鹅的凶暴性，不是已经死掉的鹅在那边。你这样是在 BM， 你是在没有他的个性，他会合理化。小动物的行为，还会说啊，那是人自己去招惹他。你要拍，你要传一些，可能有点，你要传一些啊，这让我来，我传一些近距离那种鹅的张开嘴巴的画面。鹅、哦、的嘴巴超恐怖的，它里面有像牙齿的东西，然后它舌头吐出来，哦、那个看起来像地狱来生、欸。好像可以、欸，要我等一下找给你。这样他搞不好就愿意吃鹅。想不想 ，baby， 要不要看我新换的鹅？鹅宝宝的桌面啊，就是一只鹅，这有吧？这样可以吧？对啊，你一直传鹅死掉之后的样子给他看干嘛？对啊，对，你传不吃了，你传一堆尸体，你根本就是在嘲讽人家好不好。对啊，他都不吃了，你传给他看，他也不会觉得这多好吃、啊。这个我叫做无效沟通，好吧？对，好，我们先回来。好，比如说像前阵子很流行的 MBTI。然后在 Friend 上就一大堆人说什么哦，因为我 I 人所以这样这样，然后我因为我 E 人所以这样这样这样。没有，这有点像是。那我先问好了，你们有去测 MBTI 吗？那个要测很久哎、欸。我在想这题的时候我才测的。哦，真的、哦？对啊。啊，那你结论是什么 ？I 啊 ，II 什么？忘了。什么 INFJ？ 对，我忘了，我才。INTJ，INJT， 你都有在记哦。没有、哦，所以我就在乱在乱讲英文字，乱凑起来。哎，反正错字跟英文字母有对就有对，没对就算了。对，等一下。那你呢，阿嘴？你有？我以前测过啊，但是我不会去记那个东西啊，因为我觉得那个大致上来讲，不就是在讲说你是内向人还是外向人？跟什么？你是有规划的还是没规划的？对啊，类似这种、啊。那其实我好像不用测，都还蛮明显的。我就是内向然后有规划的人。我觉得测这种东西是那种年轻人可能比较不了解自己的性向到底是怎么样，才需要哦，不了解自己性向是不是？才需要知道自己目前到底是什么样的人。所以种种可以帮你拓展你的性向到底是长怎样。因为这像这个东西，我觉得就是多一个哎、欸，那种你有测吗？我啊，我想起来一个故事。什么？在我当总统经纪人初期的时候，然后我们那时候公司又就是也一样发那种人格性向测验下去给全公司填，然后那个时候老板很喜欢做这样的事情，然后他填一填之后，他会就是大家填一填之后，他会收回来，然后他会自己去看看，哦，原来这个人长这样子啊，哦，原来这个人长这样子这样，然后他也会分给就是每一组的可能。有点像是部门负责人去看，就是哦，原来自己的那个带的小伙伴们是长这个样子。然后那个时候老板就有把就是我负责的人，那时候负责人很明确嘛，就是子通，然后还有那个天丁啊小黑，他就把这些人一起分给我，然后跟我讨论。然后其实天丁跟小黑都还算是好预测好预料的状态，但钟子通的测验真的是一个很特别跟神奇的存在。有没有可能是他乱写？他觉得题目太长，后面就瞎掰。以我对他的了解，怎么会呢？好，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呢？我跟你讲，他那个测验，我觉得他屌的东西就是在于说，
你很难乱写去达成那样子的结论。哦，因为他那个结论是每个人测出来都有结果，但钟子通测出来是没有结果，他是没有办法用那个测验去定位，他不是个常理可以预期的。对对对对对对。然后我只记得，我们老板那时候跟我讲说：“哇，你这个真的是有困难哦。”你知道在讲什么事情吗？知道啊，很久很久以前，很久以前，很久以前，不是啊，那个时候他就喜欢做那种事情啊。对，那个老板就很喜欢做这种事情，啊、然后去了解每个员工的心理跟就是性向的状况。那时候他就跟我讲说：“哇，这钟子通，你看我整个公司两三百人测下来，然后只有一个问卷是长这样。”我说：“那搞不好是他乱测。”他说：“没有乱测，不会，其实不会长成这个样子。”就是没有办法达到他这样子，他真的是你是第这个测验测不出来的人。没有啊，那应该那个时候那个我记得不是像 MBTI， 不是像 MBTI 那样子，是类似的东西，但是又不太一样。对，那我觉得那时候我就觉得蛮有趣的。然后后来其实现在到现在 MBTI， 然后我一直思考说，像子通他是所谓的 I 人还是 E 人吗？他其实很难分欸，你们不觉得吗？对啊，我觉得他是一个很模糊的人，对不对？哦，他有兴趣的就会那个移起来。对啊。啊，那对你没兴趣，他然后他累，接近我，他累的时候就是哀起来，啊、超哀。他是靠个人状态在改变自己的心态的人，他是百变怪。哎，对啊，所以我觉得，所以这才是我说这个做这个定义会有时候会有点模糊的东西。但我很确定他是天秤座，他就是一滩水啊。你把没有，你知道为什么我很确定他是天秤座吗？因为天秤座目前我接触到他们，天秤座他们有一个很特别特性，就是要和平主义者。那钟子通其实真的是蛮孬种的，要这样哦，上个礼拜才骂完，现在要这样骂，到底要怎样连骂两个礼拜了、欸？连骂两个礼拜了。但你们不觉得其实钟子通比起我来，他其实是真是偏和平主义者吗？他除了跟我吵架这件事情，他很少会想要去跟外面吵架。确实啊，确实吧，就是他其实他有完全就是体现是。那个天秤座那种和平主义者那种个性，然后这玩游戏也是这样。如果可以用讲的解决，我是不会选择打的。但天秤座他通常在对于就是对象的外貌，他们都会很认真的去选择，就是要帅哥还是女，就是美女这样子。可是钟子通，我觉得对他没有，他偏不挑。那是因为他的生活状况让他到后面没得选。是这样子吗？是吧？你到后面就觉得啊，有就好了。没有，我觉得他是有，啊、我觉得 他说他对自己的那个，你觉得呢？是吧？你覺得我觉得阿嘴讲的也不是没有道理啊，真的假的？他知道自己的状况，他说啊，我都这样了，我还要去挑什么？我觉得他现在是有挑的哦，他现在选择很多，也是啊，靠腰，那就是阶段性的嘛。可能在前阵子他没得挑嘛，后面开始，哎，我昨天回去的时候你还没回来、欸。啊！昨天回家的时候你还没回来。好的，应该你一走没多久就回来了。你妈选时间哦！你现在也有那个监视器的 app 了。我昨天几点下班？我昨天好像半夜十二点多还是一点的时候下班。我差不多一点多回来的。你最近很忙哎、欸。对啊，我就跟你讲，他的那个约真的很多。没有，他昨天做一个 movement， 就是还穿袜子。然后他穿袜子的时候，我就说。那这样，你知道出去约会？半夜没有在我晚上九点十点的时候那边穿袜子，我说怎样啊？你现在是要出去约会？然后他怎么回我吗？他回我说，如果这是你定义上的约会的话，我说哦，所以现在是要去打一个需要穿袜子的炮。他就说现在是要打穿鞋子的炮，干你娘！就是这个女的长得特别好看，没有，就是说可能初次约哦，要穿鞋子，要体面一点，对啊，对，谢谢你们哦。你看他现在表面功夫，他现在没有回答。对吗？他不是测不出来的，而是你要跟他相处过之后，他就变得很好预测。哦哦，所以那个心理测验对啊，那个心理测验就是完全不认识他的人在弄的，就完全没有跟他相处。对啊，他对那个心理测验就是我不认识你啊，所以我跟你讲什么好像不是很重要。好了，那我们回来那个迷信这一题，你们身旁有很迷信的人吗？等一下，因为你们三个其实都不太迷信吗？还是你们有？我觉得还是要看状况，迷信是我最后一步确认事情，就是帮我。我觉得迷信应该是说，我大概懂你的意思，就是说你到那个事情已经到
你用什么方法都无法解释，科学理性的方式没有办法解释，就是、你已经进入，你进入到一个。你进入到一个现代手段，对现代手段无法解释的困境的时候，就是你电脑宕机，你什么事情都做很重，好了，没办法放包乖乖在上面哦，哎，解决了，放包乖乖，对啊，就是到类似这种，嗯，不然就是我想要做一件事情，但是我没有办法100%确定到底是可行不可行，那我就去查，这时候就靠信仰，查什么？就是查什么哦，什么？星座运势、符水，对，符水泡法之类的，就是星座运势之类的。那个我反而那个比较不会查，可能那什么东西？其实线上有一个、嗯、线上有一个宝贝求签哦，嗯哦 ，A P P 哦，然后它之前不用钱，然后现在是要钱的，可是你买一次之后你就可以不用再买了。然后我记得才几百块而已，然后它是宝贝，然后非常听说非常灵的一个宝贝、哦。我会宝贝问我阿妈，真假的？对啊，你有什么宝贝？零钱啊，两个十块钱啊，不两个十块啊，对啊，可能那个可能就是我到最后一步，就是哦，但是 我还没有办法确定这件事到底是不是对，但是我大概想要做，但是我真的很想做，然后可能保一下，哦 ，OK， 那我去做啊。那你当初来中统工作室的时候，你有保不会吗？没有，那只是我只是想逃离我爸而已。你是他投家的选择，你应该感到开心呐、啊。谢谢。那好，我再问一个，去判断你们有迷信，就是你们进饭店门会先敲吗？我女朋友会，你不会？ 我不会，但是跟她在一起去住饭店，哦，我会，她都会敲，会吧？我会，因为我是去亚博汽车旅馆。你要先知会里面的，对，我都知道这里有死过人了，我当然要敲一下。所以真的有在敲，你去亚博会敲？我应该说我去饭店都会，是哦。因为我会觉得，哦、会敲，因为我预设就是每一间饭店都死过人了。哦，所以你会去敲，那你不会啊？那阿嘴会，你会敲吗？敲啊！以前敲是迷信，现在敲是习惯。现在变成一种就是，因为我是比较一种仪式感呐、啊，我比较与时俱进，就是我以前是用敲的嘛，因为现在门铃有些就是已经有都附设外面附设门铃，我就直接按门铃，类似啦，就是通知一下啦。哦，那你们知道敲门之后进去，你们不能直接正的进去，你们要侧身、啊。还有这个、哦，还有这个，有啊？为什么这么麻烦？我已经花钱住饭店，你通知里面的人，他要出来、啊，对、啊，他要出来啊，他过啊、哦。还有这个，难怪上次有人一直在推我屁股，真的假的啦？不是我、哦，你是对，好，那等于说大家可能都会敲门的话，我觉得敲门其实就是算有偏迷信的程度嘞，有吧？偏一点点，这算有，这算是迷信的底线。那好，那你们假设用那个匿名聊天，比如说用什么 Wu Talk 在聊天的时候，你会问女生的星座吗？不会，不会，我只会那个小 B 会。除非对方问我，我没有这样跟女生聊过天。但是如果我有喜欢的女生，我还是会去看一下。哦，你所以你会问他星座有没有？我没有，我知道，我会知道他的星座。欸、他知道这集可能会被他女朋友听到，所以他没有他说没有没有我哎、欸，你这时候的反应应该什么时候吗？什么是 Wu Talk？ 什么是 Wu Talk？ 不是，我知道，没有，我真的没有玩过交友软体，我一个都没有玩过。哇，不是啊，他的女朋友都是贴上来扒着他的、啊，没有，他不需要玩。哇塞，他这个样子已经很少见嘞。哦，对啊，阿嘴你呢？不会啊，为什么要问？啊，就不问哦。我觉得男生问这个很那你们会问三围吗？不会，敢这超那个的吧？问一下，你是不是想跟这个人聊天的吗？酷臭是怎样？他是不能看、那个东西，就是你一开始就是进去一个聊天视窗里面，然后你不知道对方是谁哦，然后就是直接发话哦，对哦，你知道那个最解的是什么？有一些人跳进来就直接打一个男，然后去辨别性别，然后通常你如果看到这样子，然后你可能也会说哦，我也是男，然后他就会走了哦哦，所以哦，我以为是都已经知道长相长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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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是完全、哦、有点像是、那个、完全匿名性，有点像是隔着一道帘子，然后你没有啊，就是你就是去告解是交朋友啦，你跟一个人 line 对话，但他全部都是什么香菇、香蕉、哦、什么什么之类的，哦、懂的完全不知道他是谁，那你们知道他是谁？随机的。那第一个，如果是我这个情况，我第一个我也不会问星座、啊，我只会、啊、你会问什么？那问什么？男女？男女啊。男我也不会想聊、啊，男的少聊，男要聊干嘛？合理、啊，我也不会想。这是合理的一个。第二个应该是问年纪吧？哦，不对，你第二个问什么？我第二个会问你在哪里？哦，看能不能约出来？
我问哪里？你在你想打炮的话，哪里是问题吗？你目的性很、哦、他没有哎、欸，他没有那么勤劳。你疯了是不是？你疯了是不是？他就算在基隆，我也不会过去。你记得他只有前阵子会跑高雄而已吗？他之前不跑了。看我干嘛？是我跟你去的吗？看我干嘛？你是跟我去的，没错。也才一次，也才上个礼拜，还是活动，并不是私人行程，好吗？嗯嗯，好，那如果接下来女生在跟你聊星座的话，你们会觉得就是，如果她是女的话，那就可以聊，啊、可以聊、啊。那问题是，你们对于星座有了解吗？我了解我自己就好了。哦，所以说，比如说他跟你说，哎，那你什么星座？天蝎。然后说，哦，天蝎，怎样怎样怎样。那他说，哦，那但我是双子。那我就会请他，那我就会我就请他讲他的那个，真的假的？那双子有什么特色啊？哦，双子有什么特色？然后他说，哎，对，他讲出来之后，我双子座也是。他讲出来之后，就会问说，哎，那你觉得你有符合这些特质吗？哦。就这时候就顺着他的话就要让他讲，不要自作聪明，不要发表一些自己不懂的东西，不要自作聪明，你自己很懂。那小咪你嘞？你说他跟我说什么星座？对啊，我会去查吧，因为我对星座也不是很了解，我只了解大家知道，就是比较处女啊、狮子啊，还是处女、狮子，你讨厌吗？所以你讨厌小黑？没有啊，处女不就大家最讨厌的星座吗？哦，你说是统计，统计上来说，大家大不喜欢你星座，处女很鸡掰啊。那小黑很鸡掰，不是我说了，我女朋友处女座，我是说大家都觉得、哦你。你想要用这样来表示？我没有讲啊，你想要没有人讲，没有人讲，这边都没有人讲。你想要用这个来表示这一集你女朋友不会听，是不是？没有，大家都说处女座很鸡掰，对吧？个性上，好，帮你平反，至少能跟这几个处女座都相处的蛮好的，对吧？至少我朋友很多处女座，我女朋友就是处女座，小黑很棒啊，对啊，小黑很棒啊，就嘴巴坏了点，这句不是我说的、啊，我觉得他很善良、啊，这里谁嘴巴不坏的？我，这是你今天讲过最好笑的话，这是你最迷信的一次，你迷信相信你嘴巴好。好，那如果说迷信的话，我觉得可能会比较迷信，可能都是身旁的家人吧。你有那种身旁的人很迷信的故事吗？通常这种迷信都是那种传统留下来的东西，说你晚上不能晒衣服、吹口哨之类这种东西。我小时候其实也被说是不能吃牛肉的那一种。然后我后来就东西。显然你不迷信啊。然后后来没有，后来是我爸我妈然后我们家都东西。对啊。集体发现了这个东西多好。对，就是后来怎么会不能吃牛肉？你们是信仰还是通常就是用什么回甘还是什么、哦、就是说你的命格是啥小、我有朋友是务农所以不能吃牛。有没有可能就是你吃太多牛了现在才只能当 YouTuber？有没有可能有没有一种可能，他妈欧洲、美洲他们的农夫都过得很痛苦，因为他们都在吃牛啊。如果说迷信故事，我自己其实蛮多可以分享的。对、啊，因为我公关公司的前老板其实是非常迷信的人，超级迷信，超级极度迷信的程度。他迷信到的是，比如说像是报价单好了，然后报价单哪里可以迷信，对不对？对。报价单的话，他会希望。可以弄出来的最后未税跟那个含税的价格的数字都要有八，然后越多八越好，是不是？对，这是第一个，就是我觉得他很显而易见。所以想要情绪勒索他的话，可以穿着红衣服，然后跑到顶楼说掉。哦，那他一定会中，他会怕，他会怕。然后第二个迷信的话是，他在每一个他面试的人，他一定会做那个。命盘不算是命盘，紫微斗数就是牌八字，不是他。他的那个说假设天格地格，那个叫做生命灵数。稍微算一下你的，就是你的名字笔画了，就是把你的可能，比如说假设你是1999，然后他就一加九加九加九，然后比如说是一月三号再加一再加三，然后再把两个数字加起来，然后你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的哪一个数字？然后他就跟你讲说，哦，你这个数字怎样怎样，大概人格方向是怎样怎样。然后啊，我的数字是什么啊？你跟我可能哇，我们会相辅相成，或是我们两个可能会比较多。这有81种搭配。所以来我们之前来我们公司的人都可以顺便
被算一波，算一波，就算没应征上，但是你还是有免费算一次。有时候这个迷信会变成兴趣，你知道吗？反正你就想知道一下嘛。他真的蛮迷信。然后第三个状况是他每个星期一都会跟我们讲，就是那时候我们还有，因为我们就是逛公司嘛，然后所以我们都会订就是报章杂志。那我忘记有点是一周刊还是哪一个报纸，它后面都有一个是什么。有一个什么什么什么一周星座运势，然后他就会念给全公司听。他比如说谁星座是什么，比如说哦好，小兵的星座是摩羯座啊，你这一周怎样怎样怎样啊，你要小心什么什么什么。周会的时候就开始分析他这个礼拜的那个工作运势。星座运势。周会是在做这个？对，没有，他就是在他位置上念给大家听这样子。那就大概是周会的意思。大概。啊，如果他算出谁有大凶的话，那一个人可以先下班吗？星座通常不会写凶这个东西啊，只是说你适合做什么是最好。然后再加上他非常非常热爱算命，然后他是会带员工一起去算，也蛮好的、欸。哦，我是不敢算命的，他不想知道自己会发生什麼事。我其实也不敢算命，我是会相信的人。就是其实上一次很久之前嘛，统电不是有找子通去嘛，对，然后那集是有简少年，对，然后他帮我们三个算命，然后那时候其实就有说，如果那个芝芝他们要帮一起算的话，就是都可以用，然后他就不算。对，然后我其实想很久，因为大家都说简少年很强啊什么之类的，然后很准啊什么之类的，我那时候真的犹豫超久欸，但因为我真的太不想知道我未来会长怎样。对啊，我也是，所以我就婉拒。然后我就没有去，因为我很怕简少年看到我的脸，然后他可能就又开始讲一些有的没的，甚至我什么命盘都没有先给，然后他看到我脸就先讲，我就会觉得哦，好害怕。但那时候就是我们老板他就会收集各种就是那种算命的那种很强的地方，然后带我们去算命，很好欸。然后在最后一个东西是他有定时去做那种消灾解厄的事情。比如说他会去拜一个土地公，然后他会就是在面要奉献很大量的金钱，然后去烧什么什么东西这样之类的。嗯，我觉得宗教如果是宗教迷信，我觉得影响到身边的人的就是会有这种金钱型投入，就是他可能干就是平常一毛不拔，或是很当就是 会在一些无谓的地方省钱，但是他遇到宗教的时候会出现在宫庙的奉献墙上。对，就是宗庙或是宗教组织的话，就是那个好像开黑卡无限卡一样，就是多少钱都给他们。我就觉得这个东西就有点夸张。但因为他的这样子，其实是说真的，我一刚开始是没有那么迷信的。但他这样子的话，其实我觉得是那种我会觉得哦，他做，然后他会有那种安全感。哦，他如果有，然后我就会跟着，对，我就也会跟着做。然后久而久之，我也会被影响。比如说我在可能要去。比如说要执行活动之前，因为我们公司还有供奉土地公，对，我就会去跟土地公拜拜。真的，我就会去想说，比如说要去彼岸，那我们会彼岸嘛，就是哦，就是跟其他的公安公司，对对对对对，然后比赛谁的案子可以拿到这样子。嗯，在去彼岸之前，我们也会。先去拜拜，先去那个土地公面前拜拜。我觉得这倒是，然后甚至就是老板也会说，比如说假设我们今天要去比稿的地方，可能是在信义区，我先去哪个地方，信义区，所以就要去信义区附近的那个土地公庙拜拜。我觉得这其实也算是某种提振士气的方法，也有大家一起拜拜，然后就是哇，那种感觉。小 V， 如果你的老板是这样子的人，大家在说他自己啊，你好好回答、啊。我已经先给你提示了，我不会说什么，但我会觉得好麻烦。哎、欸，我们这间工作室这种仪式已经是哎蛮少了吧、欸？你们普度已经够简化 了，你还想怎么样？对、啊，没有啊，所以我说我可以啊，但就觉得好麻烦哦、喔。对啊，因为你有待过那种很压给的公司吗？那是真的压给的、欸。我们应该是他第一份正式的工作嘛？你在你爸那边也会这样子吧？你爸那边的那个程序，你爸的公司程序会很复杂，拜拜也是普渡而已、啊，一年要拜好几次嘛。哦，只有普渡，还有过年，过年开工。哎、欸，我们过年还没有拜，对吧、啊？开工的时候而已，两次吧。哦，那你们有什么很神奇？刚讲一讲，我突然想一想，
我应该距离迷信真的蛮远的，毕竟我是一个会拿圣经来擦车的人。对啊，对，他是会在大学的时候，就是有猴子在他的机车上面大便，然后他就拿他那个机车鸟粪啊，鸟粪、啊哦，他就拿机车车厢里面放一本圣经，他就拿那本圣经出来。不、啊，他的信仰不就是看状况在信的吗？他什么东西都看状况。对啊，要拜拜的时候就是自己基督教啊。对，然后去外面遇到人要普渡的时候，我是基督徒。对啊，我们公司普渡，总统贵为也是这间公司的老板，他是没有在参与的、欸。对啊，他有参与过吗、嗯？这次是我拜了第三次，一次都没有看到你。哎、欸，干嘛这样义愤填膺的讲啊？就没看到你、啊，我就看到，我就基督徒啊！你连房门都不愿意出、欸，哎，对啊。你如果叫我一下，我说不定会出现，你就出来，没有下去拜，我就出来看看发生什么事。这真的是，那你觉得，假设今天我跟你讲说我基督徒，但我没有下去的话，那我也是，那我觉得他就不会拜，我也只能拜啦，不然怎么办？我只能叫香香跟我一起拜、啊。如果到时候发生这种状况，我那个礼拜不会来。干嘛这样？我也觉得，哎，不要拜可以，至少帮我们搬东西下去吧。啊、你就跟我讲一下，我死了。没有，他就是说，哦、啊，我都不要拜，然后叫我搬。对啊，怕了、啊，怕你会这样讲。会啊，会啊，我会啊，搬我一定帮忙搬。但是好像有录音，明年就把它放出来、啊。拜可能就真的不行，因为我是基督。早不是、啊、我们，我不行不行不行。那个拜也没有，我们就香点着啊，我们就上来，然后时间到了再下去。没关系，你就这样继续消耗基督徒的那个，没关系，你就继续啊。反正什么道教佛教你也没差了嘛，你冒犯不到他们，你就继续这样子啊。那个，如果你以为你拿着这个挡箭牌是挡箭牌吗？如果听这个，这是威力标。听这个节目的有任何宗教机构的人，相信我对你们都是充满尊敬。我是基督徒，然后拿圣经擦鸟屎。你继续。那原来是神的话语，我劝你不要再讲这个细节，还想凹是不是？不要讲这个细节。那阿嘴，你的身旁有就是长辈？我们家就是超，也不算超迷信，就是传统习俗都已经要做到最极致的那一种，就是扫墓，你一定要做什么事情，做什么事情？比如说什么？如果扫墓，我们一定要去那个我们各祖先的墓。去烧纸啊，然后一定要准备好。所以你们现在还是在墓地那种？有啊，崩啊崩那种。毕竟我们家算是也算是大家族，就是拜拜会遇到根本没见过的亲戚们一起来，很酷欸。对啊，就是我们家会有这种习惯啊，所以对我来说迷信这种东西，只要是不要造成我的麻烦，我都觉得哦。可是扫墓要再麻烦吗？没有，就是我会觉得哦，烧纸钱好麻烦，就是你要额外去做一些你觉得可能、哦、不会啊，你超厉害的、啊，你就是从小养成的习惯啊，就是我觉得这件事我们工作室烧纸钱担当就是阿嘴，你是工作室民俗专家欸，超强，就说我的民俗。技能很多，但是我觉得有些东西就是你真的没有。他说他民俗技能很多、欸，就是你没有必要去做这些事情、啊、就是 你民俗技能还有什么？你会点香吗？你要举例，因为我现在一时要我讲，我还是讲不太出来。你会讲祷文吗？祷文干嘛讲？那因为那都是我爸在处理的、啊哦，但是我只要负责把什么东西摆到定位，然后那个纸钱该怎么烧，该怎么弄。欸、那你们拜拜有顺序吗？什么顺序？就是他不是一定要先拜什么地藏王、什么土地公？那个其实那是庙里面他有一个流程，他会贴一个流程，他会庙山都有贴一个流程。你跟那个你跟着别人做就好了。嗯，因为我爸妈会这样，他就是叫我会 啊。我们家过年都会去拜妈祖，哦，他就要这样绕一圈。他说一定要这样绕，不能顺序不能错。然后不然我们两个去拜那个这个区的那个土地公的时候，也是照那个顺序在拜啊。你没有去拜土地公？欸、奇怪，我怎么会去？我怎么会去呢？继续讲啊！我就讲了，你就什么时候、啊、遇到这个话题，你就最好嘴巴闭闭。我们在旧工作室要找新工作室的时候，哦、所以已经然后那时候没去了，那时候就一直在想说，看能不能找到一个很赞的工作室、嗯。所以我们就想说，好，我们就去附近的工作室拜拜，嗯、去附近土地公庙拜拜、嗯，然后请他们保佑我们可以找到。对对对，我们去过两次，蛮久没去了。所以有没有可能你们本来要想？今年想再换，只是因为你没去做这件事，所以是你害的啊！没有，可是其实老实说，我还是觉得我们这间工作室很好啊、嗯嗯。目前真的还是很好，目前真的以目前来讲，真的台北市区、啊、那个什么，他的那个钟乳石也解决了、
这种通房间那个滴水也解决，算那个不是靠明星就解决了，快变喀斯特地形之前把那个水止住了。对啊，所以其实这边是没有什么可以挑剔。我之前是想说看能不能换比较大，但我真的觉得这边已经是蛮便宜的地方了。各种条件综合下来，然后还有一次去拜拜，我印象中是因为我们那时候很穷吧，就一直觉得说也不是那时候啊，有业绩啊，那个时候是。要去找一个可能的合作对象之前，然后我们就说，不然先去拜拜，祈求一切顺利。对，那我们幸好有去，对，因为我们之后就知道说那个合作对象不能合作，就是人在困境的时候，神明有保佑我，头脑是清醒，好像冥冥之中说这个人不太靠谱，被保佑太好了，对，你就只有去拜这两次而已。那好，我们最近去拜啊！啊，走啊！人在困境的时候才会去做这些事情。啊，走啊！因为这件事情其实我很难自己做，就是因为我觉得，就是我觉得应该要我们两个一起。嗯，对。然后他就会那时候就变成不是基督徒。对啊，他那时候就是基督徒啊！我看你要拿这个身份当多久啊？不然我们去教会啊，听一下上帝的旨意啊！我看你也是没有、啊，你应该坐不住。哎、欸，拜拜十五分钟内解决，教会你要待一个早上，礼拜你要待一个早上。啊、我只能说啊，现在你想要选哪一个？我都体验过、啊，我只能先讲一句话，我从没进过教会啊。哎、欸，我还有哎、欸，我只有到大概，我觉得进去的时候好像有个力量在推着我赶你出去。对啊，人家就知道你是假基督徒，你就不要进来。不是。那个力量就是我们下面那个这种通频道下面都会有一些留言，就是说戒色淫，对，戒淫，就是每隔一段时间就会一个来贴那种戒淫戒邪淫，就是他会贴一大堆东西，就会说什么你手淫就会怎样，铁杆粉丝哎，对，然后他就是会讲一大堆，然后说什么你那种这种邪淫罪，你下地狱之后会受火炙烤，啥小的，欸、那你很香、欸，很香，对啊，我就说。哦，那不错。一盘公公，那多脏，就像那天我看到，好像就是说日本有一个县。然后他就是当地的牛的牧场，然后就是大火，然后烧死五六十头牛，然后就说消防队去那边的时候，感觉都闻到和牛烧，干这个太低，好爽啊！这太地狱了。去的时候，哇，不行，这太地狱了，这不是 这真的不对，对，所以可以有一种东西，像是迷信，我觉得也不。就像刚刚讲，通常都是讲宗教的东西嘛。嗯啊，政治的东西算了，现在先不要。够一嘴。那小 V， 你们家有迷信故事吗？我爸爸怎样？他以后他以前我很皮的时候，他就会把我送去佛教，他去送他去念经呢、啊，对吧、啊？送我去念经。我觉得这是蛮不错，这不是迷信哎、欸。因为他就觉得那个地方很那龙发没有啊，他就只要惩罚你而已，所以因为这件事情很痛苦、啊，可教化。这不是迷信，这是一种让你去教化的、欸，真的是很惩罚、欸，对吧？这很惩罚吗？你出来就乖了，不论你有没有相信、啊。没有，我后来是被赶出来。哈？他在那边吃鸡腿、欸，看你娘嘞！佛也发火哎、欸，吃鸡腿，偷带那个 seven 卖那个。那个鸡腿便当，以前不知道什么铁路便当，我就早上买一个进去，然后中午的时候拿出来吃，然后我就被赶出来。你看这个多荒谬！啊，你爸去接你没有？超不爽啊，狂骂我，丢脸丢脸，什么？你是该背吗？欸、小兵，你知道龙发堂是什么吗？有啊，你们上次之前我们、哦、对我们之前有那个吗？哎、欸，这个。你该被送去，虽然现在好像已经没有这个不灵呢。对啊，他以前会诱惑我，没有他其实蛮信什么道教，然后佛教那些、嗯，他也会去走妈祖什么的，嗯，对吧、啊？然后嘞，所以他就很想要，有一阵子他会很想要把我一起加进去，然后他就会绕境吗？我带你去增加你的技能，他有想要带我去绕境，但我说我不要不要不要。他因为小时候我们家没有第四台，然后我们都会租 DVD、嗯。然后他就会为了让我去，然后他就会说：“哦，你去我就让你租几片 DVD。”那你有？我有，我其实那个佛教那个是要考的，我那时候不知道，被他怂恿，你考上我就帮你租10片 DVD， 那我就考上，然后就变得我每年都要每年暑假都要去念经。他从小都在接受他爸的贿赂啊。
但是我到了小学四年，夏令营那种东西是对啊，然后暑假前两个礼拜对啊，前两个礼拜，然后后来我就受不了，我小学四年级就是从小一、小二、小三、小四受不了，开始叛逆，我就买鸡腿便当，所以下午小六不用去。所以你是故意买鸡腿便當？我故意买的、啊，这个叫觉醒啊！哇，哎、欸，你小学就很叛逆，所以你在师父面前这样把鸡腿当没有啊？因为他们都会问说：“哎、欸，今天有谁要吃饭，或者有谁自己带便当？”我说：“我自己带便当。”那我就把鸡腿当。看你超，这其实蛮跟的嘞，超坏、欸，这超坏，不是超坏、欸，真的很痛苦哎、欸，那个这个真的是折磨，这很坏、欸，这你没有被你爸打，真的是，我被他骂，被他骂很惨，骂还好吧，这个我觉得我若做跟你一样的事情，这会被打、欸，这绝对打到粘在墙上，干。可是那个哦，那个地方、就是、这真的有够白目的，因为这是超级，而且还小学就敢做这种事情、欸，你超屌、欸，不就是小学才敢做吗？哦啊、这国中做的话，干你没国中做，感觉就会被贬。他家里只有到小六啊，所以我因为他知道国中生不行，国中哇屌哎、欸，这是干、欸，可是这真的很屌。这真的很屌，我重新爱上你。我觉得这个已经不是迷信的，这是跟的跟的故事。你是你跟那个、欸、你有听过孙中山去那个捣毁佛像的故事？你在我心中的地位跟孙中山佛像差不多。那就跟那个日本火烧本能寺。对对对，你现在在我心中，你跟孙中山还有织田信长并列。谢谢。烧杀比瑞山，拿出鸡腿便当。哇干！啊，所以你有在那边吃吗？有啊，然后就吃了才被赶出来啊。其实他们都没有发现，只是后来我要倒便当的时候，怎么有骨头？然后他们就什么通知什么大法师还是什么之类的，然后就把我叫过去问话。啊，他问你是什么？我忘记，反正就是他们也没有骂，就是说想要请家长来问。对啊，出家人怎么会随便骂？哦、他们其实都就训诫你、啊。如果大师傅说干你老师在讲什么嘛，他这样怎么会觉得？我想知道是，他可能会问你说，那你觉得好吃吗？他说没有，就是说你觉得你们这样是可以的吗？哦，对啊，你们都已经来这边了，就要符合就是什么什么。我觉得他用错，然后我觉得真的就是要用那种唐三藏那种反噬你的方式。你就是回答素食很难吃。对啊，说啊你们，我就要处理这种人，就是要把他抓到面前，然后一直念经念经，对，就是念那些佛法，就是说念一整天。你觉得鸡的生命跟人的生命有什么不一样呢？然后就开始反噬你。然后他要去对，就哎、欸，你有没有想过，你那天吃完便当，然后住持把你叫过去，然后他开始念经，然后叫你跟他一起念，然后念他妈一个下午。我不会念啊，没有，就是你坐在面前听他听啊，哦、就是这样讲。我只能说那些人不知道怎么让人痛苦，啊、让你痛苦就是让你继续留下来。我只能说那些出家人是真的好人啊，他们人是很好了，他们知道你想走就让你走。他们如果他们是想搞你，我就让你留下。遇到的要是像我们这种，我一定让你痛苦到死，我一定在那边。我一定不会让你走，我一定让你去诵经，帮那个鸡送到超度为止，让你蹲在厨余桶面前，一直念什么佛经、金刚经。那你想一下，其实这样做也是蛮好玩的。我只能说，这真的很坏，明管不理，这真的很坏，可是，如果这样，你们要怎么逃离那个环境？如果你们家人都很迷信的话，就说不要、啊。我那时候还不会去想到要逃离环境这件事情。我觉得应该就真的就是。我就是瘦了，因为你硬着头皮、欸。我那时候才几岁、啊。因为你这个的话，有点像是那个、欸，有点差不多，就是像当兵的人在厨房喝洗衣精那种感觉，洗碗精那种感覺。哈，我觉得没有、欸，哎、就是，没那么疯吧？就没那么疯，但是也是一种已经到伤害自己，他是伤害到家人的心，对啊，我们伤害到旁边人的心理。我们那一个，我们之前有一个喝洗碗精，他说，哦。洗碗精基本上只是界面活性剂，所以其实不会对身体造成什么伤害。谢咯。然后他就用一种化学系，因为他真的是化学系的，他就用很淡然的口吻跟我们讲说我没事，然后他就被送走。啊！OK。我觉得这差不多疯欸。好很酷啦，但我觉得很酷啦，就是因为、這個、小 V 有这个、這個、有这个经验，真的很屌，真的让我觉得就是我们从现在还是讲话小心点好了。为什么？我怕你这我觉得蛮跟的啊。对啊，鸡腿还好啊，现在小学是鸡腿便当，长越大越来越多事不敢做。哦，真的、啊？叫我再做一做，我应该好像不太敢。他小时候有做过什么很可怕的事情？那你还敢？那你例如说，你敢去那个亚洲善待动物组织面前吃肉这样子吗？
等一下，我想一下。其实有时候我真的很不爽，其实我反而会做出一些比较偏激的事。比如说什么？你们自己注意点呢、啊。就例如说那种他那个没有，应该说我会故意唱反调了。就是人家越不想我干嘛，我就越要干嘛。对啊，你要是一直在骚扰他，我跟你讲，到时候他剪片里面都塞一些不行的，里面塞五颗好球啦，你找到三颗还有两颗。靠腰，这个是不会啊，放心啊，谢谢谢谢。好啊，反正我们今天这一集呢，就是要跟大家用各种方式去讨论迷信这件事。那这个拉干时间其实是我们中子通一下的那个。YouTube 的会员的内容，那今天我们自己就是比较小遗憾，就是因为香香太忙，所以没有香香。不然有时候香香的故事也是蛮令人吃惊的。我们香香才是重炮啊！对我们香香哦，那个不讲话还好，一讲话哎呦不得了。毕竟小 B 是他带出来的嘛，对，小 B 是他带出来的嘛。他们两个有时候吵架也是蛮好听的。那我也希望就大家会喜欢这一集的内容。那下次见嘞，大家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拜。